他自己先冲去的，他自己先冲去追那个车的。其实本来可以啊，你知道。那你写下这些老歌。这里是松山分局啊。啊。偏爱。爱是我原本给就不够，你是总有千万种理由，我一直都跟随你的感受。松山分局，让你疯，让你去放纵，因为你有点会感动。Hello， 关于流云，我终于不懂宇宙。Hello， 直到所有的梦已破碎。没有，哎呀，这个我跟下面外面挥手就。我唱歌，你们帮我挥手啊！再给你机会，多想问你就爱谁？爱谁？既然爱难分是非，就别逃避，勇敢面对。跟他的心，你是否能要得回？怎么忍心怀疑？犯了错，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，让你更寂寞，才会陷入感情漩涡。怎么忍心让你受折磨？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，如果你想分。上坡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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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后面坐得下两个，叫表哥下来，快点快点快点，你把阿叔酒店拍给他看，快点快点。喂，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，我一直都跟随你的感受，让你疯，让你去放纵，因为你有点会感动。关于流言，我装作无动。怎么不来嘞？这秋叶下来，表哥你不下来，我们待会十五点酒店嘛，来下来唱歌。直到所有的梦已破碎，再看见你的眼泪和后悔。我们跟着你去门口。我是多想再给你机会，多想问你究竟爱谁？既然爱难分是非，就别逃避，勇敢面对。给了他的心，你是否能够要得回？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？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。如果你是我们再读一下，谢谢。感情漩涡，怎么忍心让你受折磨？只有过了火，如果你想飞，伤痛我背。这已经不得了了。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？是我给你只有过了火，让你更寂寞，才会陷入感情漩涡。怎么忍心让你受折磨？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，如果你想飞，伤痛我背。跟猫宝宝跟打招呼，耶、！Hello， 台北的朋友们，好，那我们再点一首《心语》，美女都会。